大家好，我是胡克网的魏小轩，本节课为大家介绍 AE 图层操作里的旋转属性。旋转属性是用来控制素材的旋转角度，使用旋转属性可以使素材产生相应的旋转变化。特别要注意的是，在旋转的过程中要注意定位点的位置。首先我们来讲第一种方法，使用上方的旋转工具，直接按住鼠标拖动进行旋转。按住 Shift 键可以精确控制旋转的角度，每次旋转45度。这是一种比较直观的旋转方法。第二种方法就是通过修改参数来实现。打开图层属性，找到旋转这一项，也可以通过快捷键 R 快速打开旋转属性。我们可以看到旋转属性右侧有一串数值，直接按住鼠标拖动，或者点击激活之后直接输入数值来对素材进行旋转。我们可以看到旋转属性的表达式的形式是 x 加多少度的形式，后面的多少度的意思就是素材旋转了多少度，数值为正则为顺时针旋转，为负则为逆时针旋转。前面的数值的意思则是旋转了几周，比如2加120度的意思就是顺时针旋转了两周再多转120度的意思。最后一种方法，可以在这里右击打开编辑数值的选项，在这里对旋转参数进行设置。需要强调的一点是关于定位点属性的设置，定位点在前面的课程中已经有详细的介绍了，它是用来控制素材的旋转中心，默认是在素材的中心位置。简单的操作一下，可以看到素材是围绕着中心点在转动。接下来我们用定位点工具修改一下定位点的位置，放到左上角，可以看到素材的旋转中心点也随着发生了变化。本节课关于旋转属性的介绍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接下来为大家简单的演示一个由定位点属性制作的时钟转动的动画。打开时钟练习文件，这里的时钟每一个部件都已经用 PS 分成好了，直接用就可以了。选中时针、分针、秒针的三个图层， R 键打开旋转属性，在零秒的位置为它们添加关键帧。注意我这里只点击了一个图层的关键帧，另外两个图层也自动添加上了，因为我这里是同时选中了三层，所以可以同时对三层进行操作。但是这种选中多层图层同时操作的方法只适合修改相同的值，如果不同的图层需要设置不同的值，那么就需要一次只选中一个图层，接着修改时间为10秒，设置秒针转动为40周，也就是说在这10秒的时间里，这根指针会转动40周，依次设置分针为8周，时针为1周。需要注意的是，这个练习只是为了试验旋转效果的，所以时针的转动规律可能和现实情况不太一样。设置完成之后，我们测试一下效果，一个简单的时钟转动动画就制作完成了。本节课关于旋转属性设置就介绍完了，希望对你有所帮助，感谢你的观看。学设计上虎课网。